8.7 实用克西霍夫定律的基本分析，求解问题的策略，就是什么意思呢？就前面的我们的电路呢，通常是比较简单的电路，例如说呢，简单的串联或简单的并联电路，但是电路里面有串联有并联的话，那电路就相对复杂得多。那对于比较复杂的电路呢，我们要用比较进一步的方法来解，什么样子呢？用解点定律，就是用。我们之前学过的任何解电路的技巧，包括前面也提到了解点定律啦，利用回路和网路分析，就是克西霍夫的两条原则：重叠原理、电源转换、戴维尼等效电路。但以至于更复杂的，包括像现在我们一般市面上买到的一些大型电路，当然都一定用电脑用模拟方式来去解决，用手解的话，基本上是不大可能的。好，例如说，简单先看这样子的一个电路。好，这个电路里面呢，一个是两个并联，再加串联一个外接电路。它并联有一支电路呢，是一个八欧姆的，跟一个富士阶的电容器。我们已经把频率的部分呢，已经折算进去，算出它的等效电等效阻抗。OK，例如说富士阶跟六阶，这换句话说，它的真正的电感跟电容值，我们在这边已经不计了，我们已经算到在特定频率下面所呈现的阻抗。好，那么这个电路上面，我首先要算出来，但要算出来，它的这一段就是六阶的这一个电感器上面的电压是多少？当然，我们首先要算出全部的等效阻抗，等效阻抗一定是这两个并联，就是六阶。并联八节四节，并联了以后再加四欧姆，那就是这全部出来了。好，那么我们紧接着我们就把它进来算进去，我们四加上，这两个并联的话，当然就是8+2节。OK，那我们把四乘过来，把它通分上去。OK，那么当然可以写成这种形式。然后最后呢，算出来的等于呢就是56+J，56除以8+2节，然后是。分别换成了极坐标，然后极坐标的话，两个相除角度相减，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它最后的极坐标形是9.604，角度30.96，接近31度。好，那么出来了以后呢，紧接着就用欧姆定律了，我们算出了总电流 I1，当然就是二十四角度60除以这个等效阻抗9.604角度30.964，也是一样，前面时速部分相除，角度部分相减，那么减出来就2.498，角度29.03036安培。好，这个 I1 知道了，那么 I1 知道的话，我们就可以紧接着我们求 V1 这段电压是多少呢？那就有许多的做法。首先我们可以用分流定律，什么意思呢？I1 的总电流乘上。这是一个串联电路，串联电路就包括全部的电阻当做分母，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那么全部的电阻当做分母，那么对面的电流当做分子。OK，例如说我要求 I3 的话，就是6J 乘积沃尔序，我就把 I3 解出来。好，那么同样道理，I2 也可以解出来，当然你也可以直接 I1 减 I3。或者是用也是一样相同的道理，I1 乘上所有的电阻当做分母，对面的电阻当分子，然后算出来啊，把 I2 解出来了以后，那么当然 I1、I2 都解出来，I3 也就解出来了。解出来以后呢，那么我们要求这个 V1 跟 V2 的话，就分别把电流乘上它所对应的阻抗乘进去，我就可以分别把 V1 跟 V2。给求出来，OK。那这里面 V1、V2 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很有意思。V1 是16.28，角度是78.24，那么 V2 的话是7.28，角度是15。那下面这个图呢，分别代表总电流及各电流的角度。例如说呢，I3 这个里面我们看到 I1 这总电流的角度呢是总电 I1 是2.5呢，角度29.06，所以在这个地方。I2 是负的11.8，在这里，那么 I2 在这里，
然后呢 ，I3 呢是在呢，反而 I3 的角度呢是 1.82， 是不是这个地方？我们在这里面，当然在这张图里面，所没有看到的可能是有点误差的，就可能是有关于这个它的这个长度的部分。在这里我们很明显可以看到 ，I3 是相对比较短的，角度比虽然比较高，但应该角度应该比较短。OK， 然后呢？角度比较大的是总电流 2.5 OK， 但是它在这边总电感觉上好像不会很长，但是要各位了解，在这个图里面是有稍斜，角度也许正确，但是角度呢可能是略有一点需要重新再做调整过。好，那么紧接着介绍呢，我们分析的技巧呢，当然我们可以用前面所学过的，例如说节点分析啦、重叠定理、电源转换、戴维辛跟诺顿定理呢，并证明这些技巧在分析在交流稳态电路上面也适用。好，例如说呢，我们看这样子的电路，但这个电路里面呢，总共有 V1 跟 V2 两个节点，下面有一个共用的 D 在下头，总共有三个回路。OK， 我们可以在这以下呢，我们用相同的电路，用不同的不同的方式呢，来去求 V1、V2 跟 I0 各为多少。OK， 好，我们看一下。首先呢，我们用节点定律最简单的，就是我们把这个 V1 跟 V2 跟夹这个六伏特角度零的这个当做的电压源呢，在这个地方呢形成了一个超级节点。那超级节点呢，我们知道呢，进入节点的所有的电流应该加起来等于零，那么我们可以写起来，好，就 V1 除上一加 J1， 就这一边的电流咯，进来的电流为负，就是负二角度零 ，sorry， 再来就是 V2 这点的电压除上一欧姆，就是这段的电流，就是这一项。最后 V2 除以一减 J， 就是这一段电流。OK， 那么所以1、2、3、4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零，它的控制项就是 V1 减 V2 加到一个，从 V1 减 V2 而来是负的，因为负端朝向 V1 应该等于V1 等于那么。六对 V2 减掉六 ，OK， 那么把或者是看你怎么形式 ，V1 减 V2 等于负六，角度零。好，那我们把这个 V1 往里面带 ，OK，V1 就把剩下一个式子里面只有一个未知数 V2。好，我们把 V2 这复数形式解出来，那 V2 会变成等于有一项在这个地方就是 V2 相关的项目在这个方刮弧里头。那等于跟 V2 没有关的项在这个地方，我们放了等号的右手边，那么紧接着我们就可以把 V2 给解出来。好，解的过程中间我就如同这个最后嘛，把 V2 解出来是 2.5 减掉 J1.5 OK， 那么好， V2 解出来了以后呢，那当然我就可以去求 I0 了， I0 就是直接 V2 除以1了，所以说 V2 多少除以也就是它相对数值多少的电流，就是也是 2.5 减 1.5 J， 然后呢，那么 I0 呢换成的极坐标是 2.92， 角度负 30.96。 好，那么这是第一种方法。紧接着我们看回路分析方法。回路分析方法呢，我们也是一样，我们把这个电路里面我们用三个回路，第一个 I1 是求这个左边的小的回路 OK， 那么 I2 呢是这个大的这个回路，I3 呢是右手边这个小回路了。为什么这个 I2 要用大回路？因为如果选中间的话，那这个电流源就很尴尬，这是它分左和右边呢，那就解起来会比较困难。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么 I1 就不用解了，因为 I1 的电流就是二安培，角度零。那么好，我们看一样一样来。好，这个 OK， 那么。那同时的话，我们也知道呢，这个 I0 的话，这个电路的话，我们也都知道，I0 的电路呢等于负的 I3， 因为以这个电路来看 ，I0 是由上往下，那 I3 在这个地方呢由下往上，所以 I0 等于负 I3 没有问题。好，那么我刚才前面提到了 I1 呢等于负的二，角度零没有问题。那么这个大回圈这个地方的话，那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好，以这一段的这两个阻抗一加 J 而言的话，它是 I1 加 I2 没有问题。好，
这个电压源就是负六也没有问题，然后再来的话这一边的话有 I2 有 I3， 那么因此一减掉 J1 的话有 I2 有 I3， 好，就这一段代表了这边的所看到的电流。好，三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零的话，然后我们还少了一项，那么 loop 三的话，我 loop 三的话就是右手边这边的话，就是我们也可以理解这两个电组电压这个阻抗呢，有一减 J 乘上 I2 加 I3， 然后加上 I3 自己面对这个一欧姆的电阻。好，那么必须要求到 I3 的话，我们才有办法解出 I0 是多少。OK， 好。那么首先的话，我们从第二个式子，我们重新再把它化简一下，简化成为这种形式。我们继续解出来的话，我们会得到一减 J 乘上 I2 加上二乘上二减 J 乘上 I3。好，那么我们把这两个式子 ，OK。那么这个刚才讲的式子是从第三个回路里面出来的。好，我们分别把第二个式子乘上一减 J， 第三个式子乘上负二，然后两个相加的话，我们就可以把那个 I2 给 cancel 掉，然后剩下了 I3 这一项跟负数。好，那么 I3 就可以解出来是十减六 J 除上负四。好 ，I3 出来的话，那么 I3 出来的话，那么我们看到的 I0 就是负的 I3 了，那就直接就可以负的话，就马上可以解出来，就是负的 2.5 加上 1.5J。OK，I0 就可以解出来了。好，那么当然也可以用网目的技巧来做。OK， 怎么做呢？我们看网目技巧，就是说我们真正的网目技巧呢，是假设呢，我们这一个中间的来这个。这一个回目来看的话，那这个话限制条件的话就是I2 减 I1， 假设 I2 选成在这里的话，那么 I2 就这个叫 I2 我们把从大圈圈变成了小圈圈，那么就是这两个相减的话是刚好是这一个的电流源的电流，那么对于呢那个，那么第二个呢，那我们也可以从这个超网目这个地方来看的话 ，OK， 这一段的一加 J 乘上 I1 加上六，加上 I3， 这个再加上呢，以这个来看的话，再加上I2 乘 I3， 这样兜一圈的话也等于零 ，OK， 就是 I2 I3 的这一段 ，OK， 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个圈兜起来也等于零，再来呢 I3 减 I2 的。这一段加上这一段的 I3 的加起来也等于零 ，OK。那么在这里面限制条件的话，就是 I0 呢等于 I2 减 I3， 就是如果 I2 限制在这个小圈圈的话，我们也可以去解得到相同的结果。好，那么紧接着我们看相同的电路，我们再来，我们就重叠原理来解看。重叠原理的话，首先的话，重叠原理就是这有电压源有电流源，我们一次算一个。首先呢，我们如果先算电流源的话，我们就把电压源短路掉，电压源短路掉的话，这时候呢这一个不见了，那只看这个电流源先解出它所对应的 I0 变成 I0 prime， OK。 好，那 I0 prime 了以后呢，那么在紧接着我们也可以呢把这个电流源给 open 掉，开路掉，那这时候这个不见的话呢，那么这时候呢只剩下这个电流源跟这一个剩下两个呢串联，那么所对应出来的 I0 变成 I0 double prime， 换句话说呢，我只要分别把 I0 prime 跟 I0 double prime 解出来，两个相加，我就可以把 I0 给求出来，这个是用重叠原理的方法。好，那我们看一下先解这一个用短路的，把电压源短路掉的。好，那这个电路呢，我们把这外面这两边先并联，就一加一 J 跟一减一 J 两个并联的话，我们然后并联起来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那并联以后呢，这个电路呢就可以简化成为一个新的电路。那这个电路呢，一欧姆造血不变了，那这个并联起来的电阻呢就变成了 Z prime。好，并联，那我们看一下，那么 Z prime 是多少呢？我刚才前面就提到，就是一加 J 并联一减 J，
一并联以后，嘿，奇怪了，这个 J 跟 J 相消掉不见了，然后这一加 J 乘以减 J 也把这个复数变成不见了，那东东就一除以一来到一，一的话就是一，角度是零，所以哎，所以呢，这时候呢，我们马上求了出来呢，这个这一个阻抗这边是一，这边也是一，出来是二，这两个电阻相同。那么 I 零 prime 当然就是一了，这很简单了 ，OK， 这就是也是一安培，因为这两个 Z prime 等于一欧姆，跟原来的一欧姆一样大，两个一样，那么并联以后变成二分之一了。那么二分之一的话，那么好，那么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那么电流两边一样大，那两边就当然除以二，各联都是一安培的电流，角度也是零度，也是全实数。好，那么紧接的话，我们看我们做这个出来的 I 零 prime 出来，我们再来想办法 figure out I 零 double prime。首先第一件事情，我们也是一样，把一跟这一段的这个呢，我们把这两个并联电路呢，首先把并联起来，求它的等效阻抗，就我们称为 Z double prime 的。好，那么 Z double prime 的话的等，那么好，这个如果这个电阻出来了以后呢？那么我们就可以用分压，我们就可以那电阻并联出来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求到这个这一边的压降。OK， 这边的压降呢，就是按依照分压定律，全部的电阻当做分母，那么所对应的 Z double prime 当做分子，乘上这六伏特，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一段的压降 V one double prime 给求出来。V one double prime 求出来以后，再去求。再除上这个 I 零，除上它的，这一段的电阻，我们就那么 V one double prime 出来以后呢，那么我们也当然也可以，因为电阻是一欧姆，所以也就那么 I 零 double prime 也就跟这个 V one 可以说是相同的形式，因为电阻是一欧姆。好，那么我们首先呢，那么 I 零 double prime 的出来就是就一样啦，一样，这边是把并联的 Z double prime 求出来，并联是什么东西呢？当然就是这三个相加就是二减 J， 一加一等于二，二减 J， 乘上两个相乘就一减 J， 就是 Z double prime 在这里，加上一加 J 就这两个电阻在这里。好，这个 Z double prime 就是二，就是二减 J 分之一减 J， 要乘上六。好，紧接着就把想办法把这个给算出来，那么 I 零就解出来是变成这样子。OK， 那么最后 I 零 double prime 等于四分之六减四分之六 J， 好，不要忘记还要再加回前面的一。OK， 这边是一点五，这边是还是一点五，通通加起来就是二点五减二分之三 J， 又回到前面刚才相同的答案。好，紧接着我们看到了下面的用电源转换来计算 I 零 double prime。OK， 好。那么电源转换的话，我们用电源转换呢，就是说我们把这个电路由并联变成串联，串联又变成并联。好，首先第一个这一边的就是并联的，想办法变成串联。啊，并联的串联的话，就是把这边的电压电流值乘上对面的电压，就变成我的电压源的电压。注意它这个电压很有意思，它是一个负数电压。OK， 那二乘上一加 J， 就变成二乘括弧一加 J， 就是它的等效电压源。然后这一个电阻就原来是并联的，就变得串联的一加 J 在这里。好，那么这时候呢，后面的造写造化都没有太大的改变，紧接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一段电路再简化，就是这一个跟这两个合并起来变成八加二 J。 好，八加二 J 以后，再紧接着再把这一个电这一部分的电路变成一个电流源，就是这个电压源除上这两个对应的这个电阻呢，然后变成了并联的形式。OK， 好，那么这个那这个电阻呢，这个电压源是这个电流源的多大呢？就是八加二 J 除上一加 J。OK， 然后出来了以后呢，那么我们可以把与 I 零这个另外的这两个阻抗并联。OK， 就是一加 J 并联一减 J。刚才前面知道已经是一欧姆了，好，那么这样子这个电路就相对简单了许多。我们可以看到呢，有一个比较复杂的电流源，复数电流源，然后有一个两个各为一欧姆的电阻在这里，因为我们这个 Z prime 我们也是这个 Z
也是一欧姆呢，只要把这个电流源除以一二，我们就把 I 零给解出来了。OK，那么 I 零就是它的一半，那么就是好，那么这个的一半呢是多少呢？那当然就是一加 J 分母不动，就是分子就砍一半，就四加 J，那出来最后呢就也是变成2.5减掉1.3J 出来。好，这个也就这样子就解出来了。好，这是电流源转换。好，下一个就是我们看戴维宁分析。戴维宁分析的话，做法是说呢，我们把这个一欧姆呢部分呢整个开路掉，我们算一下它的开路电压是多少。OK，那么就意思就这个叫戴维宁说，我们先看它的开路电压，这个是电压，开路电压是多少？那么当然这怎么做法，还是回到我们刚才的，说是首先把这一边呢先用那个。刚才用这个戴维宁等效电路的方式呢，把电压源电流源变成电压源这部分照写 OK。那么这部分刚才前面用过的东西我们照用 OK。那么做出来了以后呢，那的它的开路电压呢，就是相对于从这一点到这一点所看到的电压，也就是我们刚才所看到的这里的电压就等于呢，然后这边的电压。哎，我们先把这一部分的电路再做进一步的简化。那么开路电压等于呢，全部的电阻 ，OK， 全部的电阻在这边就一加 J， 在等于在这点的左手边 ，OK， 加上一减 J 等号的右手边，分之对面的一加对面的一减 J 也可以 ，OK。这意思是一样的 ，OK。那么这时候我们看到一减，因为这个开路电压所对应到的是这两个电阻 ，OK。那乘上了它的电压源8+2J，OK。乘过来以后呢，我们会得到开路电压是5-3J。好，这个开路电压紧接着我们要算一下它的等效电阻。等效电阻的话，就是把电流源短路、电压源开路，算一下这边的等效阻抗。那等效阻抗。其实不太难 ，OK， 这两个 cancel 掉了就是二欧姆。好，那么一加一那个等效我错了，不是等于一加 J 并联一减，我看成串联，这应该是并联的。从这边看过去，这两个是并联的，一加 J 并联一减 J 还得到是一欧姆，所以等效电阻。那最后呢，我们可以把它的电流给求出来，电流求出来就是。我们刚才算到5-3J 的开路电压，除上它的点，除上等效电阻，再加上负载的一欧姆还回原回来，那么上面电流就出来了，2.5+1.3J。好，这个是戴维宁分析。OK， 紧接着下面看诺顿分析就比较难一点点了。诺顿分析的话是要把这边短路掉，一短路掉以后，我们知道了这一个。短路的这边是零欧姆，这边有一个一减 J 呢，这个就可以给它 cancel 掉了，因为呢，这个地方就不根本不来电 ，OK， 因为短路会把所有的电流从短路这边流过去。另外意思呢，就把这个负电压这个零电位呢搬到了这个正电位的后头去了。OK， 那么我们之前用的原理呢，都可以用来 OK， 比如说有许多的电流，那么首先第一件事情呢。我们用重叠原理知道，这一段电流一定是这两个电压源的贡献，电源的贡献。第一个两安培电流一定从这边过 ，OK。第二个呢，这个电压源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里面马上求得出来，这个上面的电流多少呢？用重叠原理就是六除上一加 J， 就是这个边电流，两个加起来，我们短路电流也就出来了。好，刚才也已经求出来的，它的戴维宁等效阻抗是。好像是一欧姆 ，OK。那么这个电路，我们那么紧接着我们就可以去求它的，它的上面的 I 零上面的电流是多少？那一欧姆跟一欧姆的话，两个等于说短路电流除上二，等量等于就是除上二的话，就电流源就一加 J 分之8-2J 除上二的话，就4+J， 除下去以后还是一样，我们会得到2.5-1.5J。好，那么这是最后画出来的等效电路图，长成这样子，应该先丢出来，看得就非常的清楚了。好，介绍完了刚才一个电路有许许多多的变化，我们紧接着看下面这个电路。好，这个电路也是一样，我们使用到
这个电路呢，我们希望求这一边的 V， 这边的这一个一欧姆上面的所对应的电压值是多少呢？为 V 零，我们也是用节点定律、回点定律、戴维林定律跟诺顿定律来求。OK， 那这里面呢，当然有一些方法我们不用。为什么省掉重叠原理跟电源转换呢？因为这边有一个相依的电流源在这个地方，重叠原理跟电流源转换呢就不大好用了。总要按节点定律，我们可以把这一个从这里到刮这个地方呢。V1 跟 V3 的这个地方，以这个图来看的话，这个当作一个超级节点。好，那么紧接着我们节点限制就是 V1 减 V3 呢等于12伏特。好，那我们总共这个超级节点有1、2、3、4，有5段电源，那么分别对应成这5个数值。第一个负四角度零，就这一个流进来为负。第二个V3 减掉 V0 V3 减掉 V0 就这个 IX 这个除上1。好，再来 V3 减 V2 就这个。第四个V1 减 V2 V1 减 V2 除上 J， V1 减掉 V2 V1 减掉 V2 就是这一个。好，从这段电流在这个地方除上负 J， 再来 V3 除上 J 就是这个电流。这五段电流1、2、3、4、5这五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零。好，第二个节点的 V2 这个节点来看的话，有3段电流加起来也等于零。OK， 那分别是，那我们注意看一下，以 V2 减掉 V1 这个往上的红色的这个地条出上负1J 的 OK， 再流进来的电流为负的 IX 的电二 IX 加上 V2 减 V3 出上一。这个对第二个节点一个3段电流也加起来等于零。好，第三个，那这三个加电流和加起来也等于零，那分别是 V0 除上1，再上 V0 减 V3 除上1，再加上往流出去的为正4、5、0，加起来也等于零。好，那控制变音项就是在这个地方 IX 的这个控制电流源的控制是来自于什么地方？ V3 减 V0除上一。好，那这里面有一大堆的式子，分别一个式子、两个式子、三个式子，还控制变音项。那我们一个一个式子来看，我们看第三个式，首先呢，我们可以得到 V3 等于2V0+4。然后从控制节点第一个呢，我们可以看出来，那我们就可以呢，把它带入到这个第一项 V1 减 V3 这一项，那么我们可以得到V1 等于2V0+16。然后呢，从这个 V3 等于2V0+4这一项呢，我们重新把 V3 把 V0 拆成两个地方， V3 减 V0 等于 V0+4。为什么要 V0+4 这个 match number 呢？我们等一下可以看得到。OK， 因为从这个式子里面去求出来呢，好，可以看得出来呢，好，这个式子里面有一个，我们把它化简以后变成了虚数的部分加上实数的部分 ，OK， 分别，那么它的未知数呢，也有分别在虚数里面有，实数也有，但是呢，有一个 V0+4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往里面摆 V0+4等于 V3 减 V0， 好，往里面放进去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得到了这一个我们就可以呢，把它重新化简通分，也分成把那个部分呢拆成两个部分。好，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复数的部分在这里，2V0+4等于呢 2V0+4，把它把这个sorry 我讲错了，这个部分把重新化简出来到这里。好，我们可以看得出来，那么 V0 呢就可以解出来， V0 等于负的8+4J 除以1+2J， 好，就解出来了以后相加，那就 V0 就解出来了。好，那紧接这是前面，那紧接用回路分析的方法，那么我们把这个电路有4个回路 ，OK， 那分别把它所对应的，那么所控制项先一样一样来，这里面比较简单的先写出来，简单是哪里呢？我们知道 I2 很简单，就是-4 ，OK， 这电流，然后 I3 就是2IX， 然后呢，对于 I1 就是这个呢，就是3样东西 ，OK。这一个负 J 乘上 I1 加上12，是进来的为正12，
加上这个有 I1 I2 就直接 I1 简单 I3 那么对于网路式也没有办法，也就直接去照样写出来。那控制 IX 等于 I4 减 I2， 输出电压呢就是命令乘上 I4， 叫 I4 解出来，答案就出来了。那么我们分别从控一支摄像里面呢一样一样把一些式子给化简掉， OK， 例如说把这个呢把带到这个地方来，网路式这里面呢有 I4 的，可以把 I4 这边，因为我们只要求 I4， OK， 把 I2 跟 I3 的 IX 等于 I4 减 I2， 然后 I 然后带进去里面，就把 I3 用 I4 来取代，那最后呢 I4 解出来了， I4 解出来了以后除上乘上一，我们电流就出来了。好，那紧接着我们用戴维林的方式呢就把这边做开路，开路的话呢，那这一点的开路电压事实上就是这段的电流的压降，再加上这个回路上面的这个 IX 在这边的压降，一加起来我就可以得到我的开路电压。OK， 那这个上面的很简单，那这个 IX 这个回路上面的 IX prime 就等于，以这个回圈来看就是四 ，OK， 四安培。以这边来看的话，那么四乘上了二就是八，那么这个相依电流源的电流就是八安培 ，OK， 它两面它是它两倍嘛。好，那么我们马上可以把它开路电压就很简单了，就这边的电压就是八乘上了 J，OK。OK，再加上八乘上 J， 再减掉四 ，OK， 因为电流流过来的方向 ，OK， 那么电流流过来的方向跟以正往到地的方向相反，所以我这边用负的，因为电这边是这电流的方向一定从正的流过去，因此对 IX 没有问题，但是我用 I 到从正电位往负的电位，从高电位往低电位走，所以IX prime 是反过来流的，所以用四负四在这个地方，连负四加上八 J， 这个地方正负号要特别小心。好，常常错也错在这个地方，因为这个电流我们以这定义正的方向，如果朝此的话，电流一定从正往负的地方流。好，那么出来了以后有开路电压了以后呢，紧接着我们要求一个它的，那么要求它的这一边的阻抗怎么办呢？阻抗的话，我们先把电流源先把它开路，电压短路，然后我在这个时候呢，我这个相依电流源没有就没法抖了。可相依电流源因为要从这边的电流决定，我们没有办法去把它 cancel 掉。OK， 那怎么办呢？我在这边先加一个测试电压加在这个地方。好，那么我们因此我们知道这个测试电压呢，它的等效电阻那当然就是测试电压除以我在看到的，因为我在电流源可以看得到的，也就是流进这个电压源的反向，就是这 IX double prime， 如果我把 IX double prime 求出来的话，我就可以知道这个电压除上电流，因为流电流是流进来取负号，我就可以知道这一边的阻抗是多少。好，那么我们首先知道呢，对于 IX double 这边的电流，这两边我看这个电路这个电压源不见了，等于呢上面电路等于这两个并联会变成一个等效电阻在这个地位， OK， 就是一并联一并联 J 并联的电阻在这里。好，那对于不影响我的电流从这边流过来，这边流过来的话，那在这里面的话已经知道这边流 IX 的话，那么这是 2IX， 那从这个节点来看往下的电流也一定是 IX double prime， 因为 2IX double prime 既然一个往这边去，那一个定着往下走。好，那么因此呢我们用这个小小的回路来解的话，马上可以解得出来这一边的电压源一定是等于呢JIX double prime 这一段的压降减这一段的压强，因为刚才也老师提过电流是流出去为正流进来为负，所以是负的。那么马上可以求得出来的话，我的等效电阻按照汤姆前面的公式当然就是一减掉 J。 好，等效电阻出来了，开路电压出来了，好，我们再往回前面去带，把这个负载再往里面带进去以后，
外球这边的电压就不太难，就是这个时候你的按照前面的，我刚才已经解出了前面的开路电压在这边除上，利用分压定律，我就可以全部的电阻当分母，这个电母方分子，我就可以把这边的电压给求出来，在这个地方求出来。好，这里面是戴维尼方法。紧接着诺顿方法，诺顿方法就比较难一点，我要把这一个电阻呢短路起来 ，OK， 短路掉以后呢，这个电路变成这样子。那如何去解呢？我把这个电路还是一样用超级节点的方式去求解。好，方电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另外的话，那这个短路电流的话，以从这个节点来看的话，那么我们知道往上是四安培，往进来是 IX triple prime。OK， 换句话说，短路电流等于 IX triple prime 减掉四。这一从这个节点来看的话，流进来是这个电流 IX triple prime 减掉四，当然就是我的短路电流。好，那么短路电流呢？那么好，那 IX triple prime 是等于什么呢？当然就是 V 三 ，OK，V 三这个，因为这一点已经接地了，短路下来，这一点短路下来接地，就 V 三减掉零，除上一，那么因此 IX triple prime 等于的就直接是这一点的电压。好，那么超级节点已经 V 一减 V 三，这个原子等于十二，我们已经知道了。好，那紧接着我们就用超级节点的公式，有一二三四五，刚刚前面也介绍了，就分别一二三四五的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 OK， 然后呢 V2 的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有三段电流在这个地方加起来也等于零，在这里。好，那么我们也 IX triple prime 在这个地方。好，那么控制变音项刚才已经在这个地方写，我们照写写进来。好，那么从第一个式子，我们把第一个式子我可以改写成 V1 等于 V3 加12，那另外的话，那么乘这个，我们把 x prime 等于 v3 带进去，好，那么最后就会变成这样子形式。然后呢，我们把变成了重新化简以后，变成了有 v2 有 v3， 然后我们把这个乘上接往里面带，这两个式子有各有 v2 v3 在这个地方，那最后我们把V2 消掉，我们剩下的 V3， 因为 V3 跟 IX 有关。OK， 好，那么解出来了以后 ，V2 求出来，那么我们就可以把短路电流给求出来。有了短路电流以后，我们可以画出它的戴维林等效电阻。OK， 那么它的等效阻抗在这里，那电流在这个地方，那我们来求这边的压降就不太难了。OK， 那就是怎么样子呢？我们先求出来它的。上面的这一段的电流是多少呢？就是很简单，就是这一个电流源乘上了全部的电阻乘上对面的电阻，就是这一段电流。那这段电流出来了以后呢，那么我们再乘上了它的电压，乘上电流，因为一欧姆，乘上就我们就可以把电压给求出来。好，那这以上就是这个电路里面我使用到了不同方式所取到了有相同的答案。紧接着我们看学习范例八至十七。像这个电路里面有一个电阻器串联一个电感器 ，OK， 但是外加了两个电压源，但这两个电压源的频率不一样。在左边的它的频率角频率是十瓦的每秒，右边呢是二十瓦的每秒 ，OK。那么因此呢，那么在这里面所遭遇到的问题就是呢，这个电感器的阻抗是 J omega L， OK， J 乘 omega 乘 L， 在左手边这边是十乘上一，在右手边是二十乘上一，因此左右两边的阻抗的大小是不一样的。那我们该怎么办呢？我们做法就是我们直接用重叠原理来做。重叠原理就是怎么做呢？就是我先把做左手边这个把右手边短路，紧接着把算右手边的把左手边短路 ，OK。例如说，首先第一个，我们把右手边这个二十的 rad 每秒的先短路起来。好，那在这个电路上面的话，有电压，有阻抗，那电流就求出来了。OK， 那么首先把 1H 的电感器变成了 J10。OK， 因为频率是十。
好，没有问题。那么紧接着我们就可以把它的电流算出来，就是电压除上阻抗10加上 10J，OK，算出来是7.07角度的负45度。那紧接着我们把这个呢算成了取它的实数部分，就7.07 cosine 刮弧的10T 减掉45度。那紧接着算出来的不搞定我们的左手边，紧接着我们搞定右手边，右手边是20。好，把 EJ 的换成的，用 EH 的换成了 J20。OK，那 J 换出来以后，一样画葫芦，把 I double prime 这一边的这个呢，写用电压除上阻抗50，角度负十除上十加20J，等于2.24，角度是负的73.43。好，也换取它的，换成了它的实数部分，2.24乘上。cosine 刮弧20T 减73.43度，紧接着最后的电流呢，当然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呢，左手边的电流由左往右，右手边的电流由右往左，因此最后电流是两个相减。好，注意到哈，电流是两个相减，左手减右手边的，减出来以后就会得到总电流就会出来了。好，紧接着做完了这一题以后，请看到下面的。那这个题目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路有一二三四五六，有6个封闭的回路，但是也有相对有一二三四五，有5个节点，哪一个比较少呢？节点数比较少，这那个回圈数比较多，节点数当然我们用比较少的这一点，同时呢，在这里面 V1 有一点的电压可以求，您知道了，那么因此呢。我们可以相对的求简，比较简单的许多。首先第一件事情呢，我们标示说所有的节点通通分别标为 V 1、V 2、V 3、V 4、V 5，总共有5个节点。好，第一个节点不用算了，就12，角度30，这很容易。好，那第二个节点呢，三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零。好，那我们看一下，那分别就是 V 2减掉 V 1。除以一，就这段的电流，加上 V two，减掉 V three，除上负 J one，就这段的电流，再加上 V two 减掉 V five，下面除上2J，就是得到这段的电流，三段电流和等于零。好，第二个式子搞定。那同样的，我们看第三个节点，三段电流和也加起来也等于零，那么分别是 V 三减 V 二除上 J。再加上 V 三减 V 五除上二，再加上 V 三减零除以一，OK，好，就是第三个式子出来了。好，第四个在这一点也三段电流和加起来等于零，那分别是，V 四减 V 一，V 四减 V 一除上二，加 V 四减 V 五除上一，加 V 四除以减零除上负 J，OK，那么也等于零。好，在最后第五个，那这个比较困难的，一二三四五个，那它分别也就是第一个流进来的电流，我取负号二，角度45度，再来V5minus V4 除上一，再来 V5 minus V2 除上二 J，再来 V5 minus V3 除上二，再来往下的往右下的 V5 minus zero 除以 divided by 1J，OK，负 1J 等于这个零。好，在这里面总共有一二三四五条式子，5个未知数，数目通通到齐了。我们把重新再整理一遍，OK，第一个式子照写，第二个事情把 V1、V2、V3、V5 没有 V4，第三个式子有 V2。V3、V5 没有 V1 跟 V4，OK，然后分别的 V4 大概在 V 第四个式、第五个式子，通通写出来、整理出来了以后，我们最后写成一个复数矩阵。OK，复数矩阵里面呢，我们把这个大的5×5的矩阵呢称为 Y 矩阵，那这个我们称为的 V 矩阵，这边称为我们的 I 矩阵，都是电流的。好，那我们要求的 V 矩阵的。那么这个 V 矩阵呢，就这个是未知数，这是已知数。那怎么做呢？当然我们已经知道了，就是把 Y 矩阵
去求他的转置矩阵，然后再乘上这个 I 矩阵就出来了。好，怎么做呢？我们看下面林毅老师写了一个 review 的程式。好，这是输入的矩阵，刚才我们做到了输入矩阵呢，这个矩阵在这个地方有对应到这个地方，这是面板区，这是程式区。那么 review 内建做转置矩阵 inverse matrix， 把它做转置以后，然后呢两个相乘分别是 I 矩阵，就是电流矩阵，然后这两个 A cross B 搓出来以后呢，最后把结果丢出来，就丢在这个地方。那么最后结果里面通通已经丢出来了。OK， 那么这个是当然课本上是使用 MATLAB 介绍，林毅老师不会用 LAB， 要直接用 LAB。为什么用 LAB？ 因为我们有 LAB 的系统版 ，MATLAB 我们还要另外花钱去买。那么能用简单的就用简单的方法，不用简的就用不用简的。OK， LAB 是我们林毅老师在以前，在15年前买到一个早期的版本，然后我们当然你也可以用它，咱们版本旧一点，你也可以用学生版，学生版当然有使用上的限制。好，这个出来了以后，我们紧接着看下面这个矩阵，也是一个有6个回圈的矩阵。那同样的道理，6个回圈里面呢，也当然你也可以想用回圈的，会用节点的方式来解这个。好，那么节点里面，那这个里面呢，我们可以中间在两个节点中间有一个电压源，我们就可以设计一个超级节点在这个中间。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把题目给简化掉。OK， 好，这个里面呢，用节点分析有一些好处。刚才老师讲的这个节点分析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一样来，好像也是一样。首先呢，我们把这个节点标示出来 ，V1、V2， 这个 V3 跟 V4 在这里 ，V5 在这里。好，一个一个来。好，以第一个节点 V1 这个节点来看 ，V1 减掉 V2， 这个隔非常远，除以一就这边的静电流 ，OK。那第二个呢，流进来-2这个地方，再加上 V1 minus V4 divided by minus -1J， 就是这个电流，再加上流出去的电流2Ix 等于零。好，我们先把 2Ix 先写出来，等一下我们再看它控制项。好，对于第二个节点而言的话，它的电压已经知道，它这边到地的电压是 2Vx。 好，在这边出来第三，紧接着我们也知道4跟3中间的差了12伏特。 OK， 就是3比较小4比较大，3加上4等于12，或4减3等于12。然后这个超级节点总共有1、2、3、4、5、6项，分别是往出去的电流2。OK， 加上 V3 减掉 V2 就这个电流，加上 V3 除以1就是 V 往下的，再加 V4 除以1就是这个除以1这个电流，也就是 VX 的这一段，再加上 V4 减 V5 这个除以1这一段，最后 V4 减掉 V1 除以-1J 就这个地方。好，一大串就出来以后，然后第五个节点三个第五节点 ，OK， 那么也是一样 ，V 一发 minus V 4除以 divide by 1这里一段电流，plus V 5 divide by 1J 这一段等于这一个进来的电流 ，OK， 等于 2Ix 等于进来的电流是负的，放了等号，右手边为正的。好，我们控制项有两个，第一个 Vx 等于 V 3 Vx。为什么 Vx 等于 V3？ Vx 就在这边 V3 到D的中间，这个电压就是 Vx， 然后 Ix 等于 V4 除以1。 OK， 这两个控制项。好，那上面这个里面呢，我们重新整理以后呢，我们的这个把这对应再重新再看一遍。好，那最后呢，我们可以变成了一个也是一样5×5的矩阵。我们把这个矩阵求转置以后，再乘上这右手边的这边的电流，我们就可以把 V1 V2 解出来，最后解出来了在这个地方。 OK， 我所以说用这里面困难点就是前面的，你要这个地方要一个一个要仔细看，一个一个验算再验算，不能有任何的错误，否则的话一错就完全就答案就不对了。好，对，我们紧接着看，当然
我们在这里面使用到的，除了用电脑去解之外 ，OK， 电脑加上 Live View 去解之外，当然我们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使用，模拟程式去解。OK， 例如说，我们把这，例如说在这里，我们用 Tina 的程式去解。那课本是用 MultiSim， 也是照样，因为 Tina 这个我们有学术版，同时它也有免费的版本。它做法呢，因为，其实在这里面呢，你看我们把电路画好以后，直接用交流分析计算节点电压的方式，我们就它又可以直接把我们要算的结果呢给模拟出来，就省掉我们许多的功夫。特别呢，计算过程我不晓得答案对不对，让它模拟一遍，我们就知道答案的正确与否了。好，例如像这个电路，我们只要接上去，接出了一个 V out， 然后你可以直接按右手交流，直接它就会直接把它的时速部分跟角度部分通通给算出来。这个是它的一个最大的卖点，就在这里。OK， 然后呢，它也可以看它的转移特性呢，就是说我把这边输入的讯号里面的交流分析呢，就算交流转移特性呢，就是我改变输入讯号的频率。OK， 例如说1到100MHz， 我看输出的话，它的增益是多少？我可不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可以明显看到，在课本407页的话，那个电路是在，我先看一下，我把课本先翻到，等让我翻一下哈。那课本呢是在400页的下面 ，OK。然后呢，我们在这个里面呢，我们画出来以后呢，我们看输出的那模拟的结果呢是在407页。课本它是使用那个 PSpice 的，因为 PSpice 没有办法用在XP 以上的软体里面使用，那我们用 Tina 照样也可以得到类似的结果。例如说在407页除8至43，那结果呢就跟我们的一样。上面这个图所代表的就是电压增率跟频率的关系。我们可以看到呢，在频率在10赫兹以下呢非常的漂亮，大概这电压增益是100%，然后呢逐步的下降下来。那么频率越高的话，衰减的幅度越大。那下面就是相位角的关系，那各个也可以看得出来相位角对频率的关系。好，紧接着的话呢，我们看下面的这张课本所看到的图呢，是反过来在407页的下面这个电路图呢。那这个电路图也是我们Let me see， OK， 也是在400页的电路图里面。这个 LC 电路的这个 L 有 RLC 串联电路，因为有 LC 电路会串联的意思就是说呢，它的电压增益呢是在频率，不是在头也不是在尾，而是在中间某一个部分呢，它会形成一个较高的电压增益，在它发生在这个中间的这个有个平坦的部位，在前面跟后面呢不会发生。OK， 这为什么呢？因为在电压低频的时候，我们知道频率越低的时候，电容器的它会是阻抗就越高，它跟频率越低的时候阻抗越高。反过来呢，对于电感器呢，高频的时候呢，它的阻抗也最高。所以呢，在高频在低频的时候呢，都有呈现的比较弱的电压增益，只有在中间的部位呢 ，L 跟 C 在附近的时候，他们会得到一个比较高的增益。当 L 等于 C 怎么 L 乘 C 等于欧米伽平方的时候呢，这时候有最高的增益值，那时候我们阻抗最小。好，那么这时候呢，它的相位角等于零，然后它的这时候最高的增益，这个我们在各位在普通物理已经学过了。那么我们也不就在这里我们可以亲眼可以看到也没有错，电脑也模拟也告诉我们相同的结果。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模拟。那同样的道理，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电路上面呢，我们对改变我们的这里面呢，就是我改变了我的这个电流源的频电流源是一个交流，在这时候呢，我看到我改变了我频率，这个电流源是一个交流的电流源频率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它对频率改变所看到的结果。那这个图面呢，在出现的就是范例8至20里面所看到的范例8至20，再让我翻一下课本，好像是在 where 8至20 OK，
那么范例八至二十那里我翻到了，OK，这个范例八至二十，OK，在408页上面的电路上面没有错，它的电流是一个交流的电流源，OK。那么这时候呢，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哎，我们改变我们的频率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得到在某在频率之下，如果说一 K 之下呢，它有非常高的电压增益，在一过一加一 K 以后呢，它就逐步的往下衰减。好，这个是告诉我们交流有电感的话，这个阻抗跟频率确实会影响它阻抗的大小，因此呢，那么这时候呢，你就要特别小心高频跟低频电路，我后面还有一些它这些应用。好，这个就是刚才聂老师提到的，有 LC 两个电路的时候，特别在某特定频率的时候，它有一个比较高的增益，OK。否则的话，那么它的因此它不会发生在不在高频也不在低频，而是在中间的某一个特殊的地方。好，当然它模拟的话，也可以模拟不单单只有对频率对，频率的改变的时候，它的电压的输出，同样也可以。直接帮我们解决有一关像这种的问题，OK。那这个问题里面包括了我们在这里面，例如说像一个复杂的有4个回路的电路，我们画出来以后，一按模拟，它就自动把结果给算出来。那么这个电路是模拟的结果，当然我们也可以透过了计算的方式，OK。首先把它的联立方程式算出来，然后到最后一步，当你要求解的时候。利用 LabVIEW 的计算程式直接把它解出来，OK。那解出来结果，当然我们也可以去跟我们的算出来的结果，OK，也去跟我们模拟结果会发现到的非常的相近，OK。那为什么要做这么做呢？因为我们的因为牵涉到计算，就牵涉到第一个列式子正确与否。好，式子正确了。第二步骤，你的程式是否写正确了？这个程式其实不太难。刚才听老师其实提到，把矩阵、把式子写出来，把它的前面的系数给它 key 进去以后，程式基本上就是求转置，然后相乘。后面这些一大堆的，只是我们把矩阵里面的没有，我们其实是把里面的改换成不同的形式而已。因为输出的结果是，A 加 BI，OK，就是实数加虚数。如果要换成极坐标的话，那么怎么计算？这边它也有内建的一些，好用的一些工具，我们就直接把它放进来。你们照样可以把，A 加 BI 的形式换成极坐标的形式。好，紧接着我们看范例八至二十二。OK，那范例八至二十二好像我翻一下课本，范例八至二十二出现在各位的400，它这里面的很长的，它在411图，在412。好，这个是其实这个范例呢，我们早在前面的范例八至十九已经用解析的方法被解出来了，OK。那时候是用那个电脑计算的方式，我们首先写出了列出它的5元一次方联立方程式，然后用 MATLAB 去把它的答案给求出来。那这一部分呢，林健老师使用了 LabVIEW 自己写了一个程式，把它算出来。我们的结果在算出来的结果呢，那这个答案呢，已经告诉我们这个答案其实。已经在各位的400页的上面，已经告诉我 I0 等于就是这一个 A 的电流等于负的13减 J12A。OK，那负的13，那么用 LabVIEW 算出来是负的12.9975减11.9853 I，非常接近于它所算的出来的数值负13减12J。好，那么同样的道理呢？在后面这个地方呢，是用 Tina 给模拟出来的，也模拟出来17.68，角度负137.32。好，那这个角度是否正确的呢？我们可以马上可以用
这个在林老师解出来的结果呢，把它转换成极坐标没有错，就是我们所要的17.68跟-137.32。好，这个就是我们用LayView 的方式，直接用去计算，把结果给算出来，跟模拟的方式算出来结果呢，基本上都相当的符合。好，这个就是我们这里面用除了我们求数值的方法，除了我们计算的方式，我们也可以用写程式的跟使用模拟的软体，分别把它我们要正确的答案给求出来。紧接着呢，下面这一道是一个设计的应用题目。OK，那这道题目是假设呢，我们这个题目里面呢有两个讯号源。OK，事实上不是，应该不能说是两个讯号源，就是呢，我原来的有一关语音或乐音的讯号频率是在20 kHz。好，我们耳朵听到的，加上了一个杂讯，700 kHz。OK，假设呢这一边的振幅是1:1的时候呢，我们在得到我们输出端看到的信号呢，变成什么样的，就跟下面这个结果是一样的，有了一个比较波长比较长的交流讯号，加上一个波长比较短的杂讯讯号，在这个地方，我们希望把这个杂讯给滤掉，变成像上面的只留波长比较长的交流讯号，也就是我们20 K 的，把700 K 滤掉。怎么滤掉呢？我们加上了一个电感，再串联一个电感。我们的电感的阻抗是 SJ Omega 乘 L，所以话说频率越高，阻抗越大。好，阻力越高，阻抗越大的话，那我们看这个电路上面呢，等于呢，那我们要在这边输出里面的，我们知道电感跟我的负载呢串联起来以后呢，我们希望我的输出端地方的所得到的，它的我们输出端所做，那么所希望的700 Hz 呢，只有我输对于我那个比较频率比较20 K 呢，我希望它的输出的讯号只有它的1/10大，那么1/10的话，我们就只有它的1/10而已，衰减了10倍。好，那么的意思就是呢，对于这个电感，那么好，我们电感当做一个阻抗，那我们用分压定律，全部的阻抗 R 加上 J Omega L 分之 R 等于1/10。好，R 已经知道是 10K。好，那么 Omega 等于2π×700，那算一算的话，如果是1/10的话，电感是22.6 mH。好，22.6 mH，结果神奇的事情发生了，果然如此，我把我的交流杂讯呢衰减了10倍。OK，那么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呢，还算不错的20 K 的讯号就出来了。这个也就是我们在电路上面呢，我们利用电感呢，可以当做一个滤波电路，滤掉我们的高频的杂讯。好，那紧接着下面一个呢，就是这个电路里面看到的，这个电路呢是有一个有趣的事情，我就是说，我们把电感可以呢，可以用其他的电路元件给替换掉，用什么呢？我们可以用电阻加电容，再加两个运算放大器，我们可以取代一个电感。为什么要把电感取代？等一下我会做介绍。好，在这个电感里面，我们在运算放大器各位已经学过的话呢，我们假设这两个运算放大器呢，都是一个理想的运算放大器。理想的运算放大器，它有两个输入端，正跟负呢。输入的电流呢，我们都可以假设是，因为它有一无穷大的阻抗，输入的电流呢都假设为零。那为零的话，我们可以说呢，在 A 点，从一点点来看，从 A 点来看的话，电流从 B 流到 A 的电流一定从 A 流到 D 的电流，因为没有电流会流进运算放大器之内，那使得呢 B2 减掉V in， V in 的最对应的就是 A 点的电压， V in V2 减掉 V in 除上 C2 除上这一点的阻抗，等于 V in 就是 A 点的电压， V in 除上 C1， 没有电流会流进来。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得到 V2 等于 V in 乘上括弧的一加上 C2 除以 C1， 没有问题。好，紧接着看 C 点也是一样， C 点也是上面这个运算放大器的一个输入端，也是一样，它两边的
电流应该一样。那换句话说，也就是 V3 minus V in， V3 减 V in 除以 Z4 等于 V 等于什么 ？V in 减掉 V2 除上 Z3， 这段电流等于这段电流。那这样子我们可以得到了，经过一番化简以后，叫 V3 等于 V in 乘上光伏的一加上Z4 divided by Z3。Z4 除以 Z3 再减掉 V2 乘上 Z4 除以 Z3 OK， 那么也是一样。紧接着我们看下面的这一个，那么这样子的话我们把 V2 带进来，那么我们可以得到 V3 等于 V 应乘上光伏的一减掉 Z2 乘上 Z4 除以 Z1 除以乘上 Z3 OK， 那么在一点我们紧接着看这一点也是 V in 这一点的 V in OK 减掉 V3 in 减掉 V3 下面的这个 V in 减掉 V3 除上 Z5 就可以得到这一段的 V in 的这段电流呢，可以写成这样子 OK。 那这一段的 I in 呢，就是说我 I in 呢上面这段电流等于这一段的电流 OK， 那么上面电流就是I in 的电流，那下面这段电流当然就是我们知道了V in 除减掉 V3 除上 Z5 好，那么我们这上紧接着我们把 V3 上面的 V3 带进来，那么 I in 呢跟 V in 呢，我们把 I in 呢就可以写成 V in 乘上刮弧的 Z2 乘上 Z4 除以 Z1 乘上 Z3 乘上 Z5， 那么的意思就是这一大段电这个电路中的等效阻抗，当然就是输入的电压除以它的电流，那么可以就变成了阻抗135相乘除以阻抗24相乘，就是135，就是这个135相乘除以24相乘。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可以设计成怎样子呢？1352大家都一样，1352 OK， 大家都等于一个电阻。好， G4 这个呢我们用一个电容器取代，那电容器取代它的阻抗呢是1除以 J Omega C OK， C 是代表电容器的电容值，那么这样子一串出去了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135大家都是 R， 这也是 RR 通通给它消除掉了，最后呢 RR 消除掉，最后它的这个等效阻抗就是 J Omega CR 平方 OK。 我们知道呢这个如果呢是阻抗等于 J Omega CR 平方等于 CR 平方，可以看作是一个等效的电感，等效电感，那电感多大呢？当然就是这个电感多大呢？就是 C 乘 R 平方。换句话说呢，我可以 R 如果取成一 K 的话，一 K 的平方一就是10^6。换句话说，我可以用一个麦克法拉第的，就可以，然后用电阻用取一 K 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变成了多少呢？1亨利的电感器。换句电感器可以使用，在这个利用的可以什么，可以等于一个麦克法拉第跟一 K 的电阻，就在这个电路上面呢，我们把1235第1第2第3第5使用一 K 的电阻， Z4 呢我们使用的是一个麦克法拉第的电容，我们就可以换成一个亨利的电感器 OK。 一个亨利电感器如果真正的用起来的话，我们知道呢它是一个非常笨重的家伙，林毅老师在网上也找到了1亨利的电感器，它就相当一个小型的变压器，那这个变压器呢非常应该重量不轻吧，至少是1/4200多克OK， 然后价钱是7.73一个，那价钱跟它体积跟它的重量都非常的大。那么如果用刚才的电路来取代的话，
价钱跟它的就可以变得比较，不但电价钱也比较省，然后呢体积也变轻了。OK，那么因此呢，我们这就是我们所用的，我们用等效的方式，我们就可以把电感去用电容跟运算放大器跟电阻给取代掉。好，紧接着的话呢，我们知道电路通常而言，如果用被动元件的话，通常一定会消耗，它的电压值，所以电压输入的电压跟输出电压一定会来的比较，输出电压一定会来的比较小。但是我们如果利用被动元件，会不会把它的输出电压混弄了，做得比较大？这次在这里就问一个提问，有趣的问题。负载是假设是100欧姆，这 R 是100欧姆，在 1kHz 的时候，会不会产生一个，把电压放大出原来的10倍？怎么做到？哎，好像可以。怎么做到呢？我利用一个 LC 的一个耦合电路，OK，用一个电感器跟我的阻抗并联，然后再串一个电容器在这个地方。好，那这个电路看起来呢？首先就可以看作呢，这两个并联再串一个这个地方，再串一个电容器，再讲是电感跟电阻并联，再串联电容。好，我们首先呢，当然就把这个等效阻抗先算出来。好，那在这里等效阻抗就是 J omega L 并联 R，那就是两个相加当分母，两个相乘当分子，就是它的等效阻抗 Z。那么输出电压当然就是，既然 G 跟我的一个电容两个串在一起，然后我算 G 上面的电压，就是 G 除以 C 加上一加上 J omega C 分之一，然后我们经过计算以后，把这个 G 从上面的带下来，最后可以发觉到呢，输出就 V0 比上 VDIN 呢，可以等于 J omega L 乘上 J 的刮弧的 omega L 减 omega C 分之一加上 L 除上 CR。OK。那这个地方的时候呢，我们如果把这个刮弧里面呢，这个 omega L 减 omega C 分之一等于零的话，当然我可以等这个等于零的话，那这时候如果等于零的话，那么我马上算一下，既然已经知道了是 1kHz 是 omega，那么它的 omega 不是，它的 frequency 是 omega，frequency 是 1kHz，sorry 了，那么 omega 就是二派乘上1000，等于6283 rad 每秒。那我们马上算出来 L 乘上 C 的话，如果要满足这个条件的话，L 乘 C 等于2.53×10^8。然后我们又知道这个呢，V0 除上 Vin 的话，等于那个这个东西等于零的话，那 V0 除上 Vin 就只剩下这个除以这个喽。J omega L 除以 L 乘除以 CR，那么这边翻过来乘，因此CR 乘上 omega L，然后 L 跟 L 下面 cancel 掉，最后呢，我输出电压除比上输入电压就是 J omega RC。好，omega 已经知道是6283了，R 已经知道是100了，乘上 C，如果 C 如果取15.9的话，我刚好发觉到。V0 除以 Vin 刚好就是10倍。好，如果是 C 是15.9的话，我们紧接着就可以算得出来，我的电感呢也是1.59个 millihenry。好，是不是如此？它会放大10倍。我们是一下是 Tina 的模拟的结果，果然没有错。进来的信号是2伏 P2P，就是它的振幅是1伏特。我们出来的话，我们看到振幅这一格是1格。是2伏特，果然放大输出讯号是来到了10伏特，果然讯号被放大了10倍。好，就是电容跟电感也能够把讯号放大，放大讯号不见得需要主动元件，像电容跟电感也可以拿来当作放大讯号，当然只对特定的频率有用处，如果频率改变了，当然就没有用了。OK，这是我们确定的事情。好，紧接的话，这张的最后就是说，我们希望做一个加法器，一个直流加上一个交流。OK，注意到交流的频率非常的高，一个 GHz 差不多是已经在微波的范围之内。好，那2.5这个是直流部分加上一个微波讯号，我们变成我输出的讯号 V0 在这个地方。
好，那么输出频率是1个 GHz 的话，好，那我们知道这两个相加，那么这里面呢，我们 A、B 呢分别放上了一些元件在这里面。好，这里面我们有一些条件，我们知道呢，在 A 的地方，如果在直流阻抗会变成无穷大，在一个 GHz 会非常小的话，那么 A 的地方一定是一个电容器，这个电容器的时候，直流会变成无穷大的阻抗，OK。但是1个 GHz 的时候呢，就会变得非常，这就可以视同的阻抗变为零，OK。那在 B 端这边的话，那么这个是，那换句话说，如果是电容器的话，那么一定只有这边是我的交流，就是这个2.5 cosine omega t 呢，一定从这边进来，而且这边放一个电容器。那另外一边的话，B 端这边呢，就要放一个电感器。放个电感器这边进来的时候是什么？各位可以看到，电感器的话，它对直流信号不有影响，对交流信号它会分放成一个大的阻抗。那这个信号做什么用呢？我们看一下电路，我输出端在这个地方。假设交流从这边进来的话，我希望交流信号一路进来，最后从这边输出，不希望从我的进到我的电压源的这个2.5这一边的话，那么我们知道这一定是如此，因为电感器在这里对于交流信号它是非常大的电阻在这里。反过来，直流信号从这边进来的时候，它往左边去的话，这个是一堵墙在这里，一个交流，一个电感器对直流信号它是断路的，是一个无穷大的电阻。反过来这边就直接短路到我的输出端。所以说，一个电感器对结合我的直流信号，对于一个电容去结合我的交流信号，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确定我的输出会得到我想要的讯号，就得到加法器的意思在地方，在这个地方就是一样的。OK，那么在这里面，我们希望电容的阻抗要小，OK，这特别是高频。反过来，电感的电抗要很大，OK，对高频的部分。好，那么我们建议是，omega 乘上 c 等于一，那么 l 乘 omega 等于10 k，那 omega 等于2乘是9次方的话，那当然我们就可以分别的这个 xc 在这是一的话，我们算出来 c 应该多大了，就159个 picofarad。那同样的，如果是10 k 的话，那么我们也算得出来电感值呢是1.59个 microhenry。好，这一章就到这里做结束。紧接着我们有几题课后作业，第一个做第394页1-14，使用 A 网目方程式，B 戴维宁定理，求1-14网路中的 V0，也就是这个2欧姆上面的电压值。那答案你告诉我，V0 等于10.88，角度36度。好，学习完成了。紧接着我们有4道课后的练习。第一个呢，请翻到394页，18.14。OK，也就是这个现在所看到这个图。我们请使用 A 网目方程式，B 戴维宁定理，求这个图中 V0，也就是这个2欧姆上面电阻的电压是多少？答案 V0 是10.88，角度36度。好，紧接着做下面一道，就18.15，使用 A 重叠原理、B 电源转换以及 C 诺顿定理，求下面18.15，也就是这个电路图中的 V0。OK，但这个电路图跟前一页的电路图非常的相似，只是前面的是一个，中间的是一个。2安培的电流源，这边是一个12伏特的电压源在这里，我也是一样。那我们求右手边这个2欧姆上面的电阻，这个答案是 V0 等于角度90度。好，那么紧接着后面还有，请翻到424页，题目8.111。OK，也就是下面这个图，请求出这一个电路中的
等效阻抗是多少，也就是这个电路中，那注意到这一个是一个相依电压源，那这个电流是4Ix， 然后 Ix 等于这个电容器负三阶上面的电流，我要求它的等效阻抗怎么求。 OK， 那么老师提示一样，提示的话我在这边左手边加上一个电流源，一安培角度零的电流源，分别求这一边跟这一边的电流各为多少，电流出来了乘上负三J， 就知道从这边到 D 的这个阻抗这边的电压多少，加上这边的阻抗，我就可以知道全部的阻抗，全部的不是全部的电压 sorry 全部的电压出来以后除上电流一安培，我就可以知道它的等效阻抗。好，这个是再讲一遍哈，就这边要加上一个一安培的电流，然后分别求出这一段的电流跟这一段的电流各为多少，把电流求出来了以后呢，然后把这个压降算出来，加上这个压降，我就可以知道这两点之间的压降多少，压降知道了，电流电压知道了，不电流知道了，它阻抗也就出来了。好，紧接着下面一道也是一样，刚才前面是用计算的方式，那紧接着我们用 Tina 呢来求它的等效阻抗，方法也是一样，做图中间我们把这个图做出来以后，这边加一个外加一个一安培的电流，分别量出来这两个之间的压降，压降除上电流，你就可以知道这两边的等效阻抗为多少。好，我们这一第八章的后面就做四道题目，做完了以后，那么这学期的功课就正式结束了啊！各位有一个非常愉快的新年，及各位非常愉快的寒假。OK， 我们下学期再见。